续阔之泉，不带劝而弯弓。阔，这个续阔之泉呢，就是射箭。阔就是箭的尾端，续阔是什么意思呢？就一个射箭的高手，把一个弓箭往天上啪射出去，怎么样让这个箭不落下来啊？再射第二支，啪，再射上去一支，然后射上第一支箭的尾巴上，啪，给它推上去。一会儿没劲，又要下来了，啪，再射上一支。同学们，你射射试试。你射这个箭要是掉下来就是堕落，那你要不想让它掉下来，你要射得很准，再射一支箭，正好射到第一支箭的尾端，把那个箭再推上去。那同学们，你首先你有没有这个准度啊？第二个有没有这个力度啊？第三个有没有这个速度啊？第四个有没有这个眼神啊？什么都没有，难行道啊！所以在我们这个山界，大部分人全是堕落相。你别看他升天，就善人，叫恶人，明天堕地狱；善人后天堕地狱。所以这差一天，为什么呢？善人明天得享福，后天才堕地狱；恶人他没得福享，明天就堕地狱。所以在这个三界里面呢，那是极大的苦恼。同时，这个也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菩萨修行，他一个箭射上去了，攀登到一定高度了，他要再往下攀，他没劲儿了，下面箭呢，一个箭一个箭续上去。你看有的菩萨修到一定程度之后，到七地了，他就看到什么都是不生不灭了，这个时候他就不容易再发起大菩提心度众生了，他就想示现灭度了。这个时候佛就要劝他发菩提心。虽然没有众生，没有众生的实相，但是也要发心度众生。知道一切相都是虚妄的，但是呢，还要发菩提心度众生。那个时候只有佛才能劝得了他。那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呢，他就没有，他就没有从大乘再堕落到小乘的这个危险。所以叫阿惟越智，所以叫不退转。前面难行道的五种难，有一个声闻智力障大慈悲。你到极乐世界了，没有这个情况。